太子，成为大唐的储君，皆因你是先皇后的嫡子。我要他死了。福音，爹，我即便是死了，我也会在九泉之下等着你。此处万丈深渊，太子必死无疑。听闻世子昨日失踪了。太子的坐骑受了箭，儿臣眼睁睁地看着太子坠入万丈悬崖，却束手无策。你说什么？儿臣保护太子不力，罪该万死。请陛下将大唐公主赐婚于我们。这和亲之事已成定局，去特办吧。关于和亲，我想到一个主意。好主意。你居然出这种馊主意！我姐姐做不了你这身份的主。这是我嫡系姐姐，您拿个主意吧。你是我妹妹，即使前面是万丈深渊，我也会跳。命运上苍已经注定。安澜，贵而能俭，勤学好思，深受朕喜爱，今册封为安阳公主。到了那边，好好照顾自己。明日不必再送了。如今一别，不知什么时候才会再见。保重，珍重。公主呢？公主被贼人劫走了。程前，我。你为什么要骗我？当初娶我的时候，你怎么说的？你可吓死为父了！我绝不相信这是一场意外。还能指望他为姐姐做些什么吗？再次谢过神医，继续替我突厥无人。安阳公务必将他寻回，押到突厥去。你只管好好的等着。即便是刀锋有血，我也会把姐姐带回长安城，找人将她杀了，省得她处处碍事。我要见她。不要，不要！受生前所托，金儿姑娘，姐，年纪大了，还让您这么操心。只要你回来，爹比什么都高兴。好好的替本王。把这件事情，王爷啊，你太看得起齐某了。你做没做，你我心里都清楚。我只恨自己顾忌太多。可惜太子殿下没有亲眼瞧见。你说什么？太子殿下对你还真是情意绵绵，真的开心吗？他是个好人，又顾惜着我。这一切从一开始就已经注定。从现在开始，断了他的药。天晴朗，好风。做了一个梦。苍穹又怎样？你做什么？上天哪！不能败！公主殿下，咱们只能来世再见了。了结吧。唯有你是我的天堂。